树上，有只小馆准备开张。要看天色已晚，两声晚鸣，欢迎光临客馆里面请吃，二环声四起，上演一出好戏。美味与故事交相辉映，总而言之其实就是上山的那头有座关关，关关的这头有群乖乖，乖乖的心头有点坏坏，坏坏的他们没有公害。我叫桃子，是一家饭馆的老板娘，每天都会去城里买一些菜来招待晚上的客人们。前面就是我的店，虽然偏僻，但生意还算不错。与其说是我的店，倒不如说是这家店选择了我。我回来了，阿福，阿福，快过来帮忙！阿福，阿福！阿福，你在干什么呀？不许叫我阿福，快放我下来！听好了，不许叫我阿福这么俗的名字，怎么说我也是一方神明，这么随随便便叫我阿福，我可是会发飙的。老細，人类？唉，臭阿福，害我门都没关。不好意思啊，我们还没……食啲咩呢？有的玩了，这就是。这位先生，这位先生，去。先生，珍珠奶茶还没……魚頭湯。珍珠奶茶鱼头汤。珍珠奶茶魚頭湯，嘿！这群家伙有没有把我这个老板娘放在眼里呀？好了。我听到了。那你套，看到这个应该会被吓跑吧？糟了，普通人类吃了店里的东西会变成奇怪的模样啊！呢度係邊度嚟㗎？呢種大海嘅 feel，感覺自己好似條魚咁。呢個湯裏邊充滿咗一種古老嘅神秘力量。我而家就係一條自由自在嘅魚，起飛！多謝招待。我刚刚翻修的店。我當然好想返大海。謝謝回國。臭阿福，以後不許捉弄普通人類。我不叫阿福。不生氣，不生氣，我是仙女。開始營業。欢迎光临，里面请。没错，这个小馆有些奇怪，它是专门为隐藏在世间的怪兽们所开的小饭馆。欢迎来到怪兽小馆。臭阿福，明天把墙给我补好。迷雾隐隐，深夜静静，四散流萤，露水盈盈，你仔细听，春秋阿明，真曾经的乐情。林青海，海把酒一人欢。迷雾隐隐，深夜静静，四散流萤，露水凝，
约定，铭记于心，再相逢是愿你。阿福，还不快去追番！